小伙伴跟我说说那个花不能长太高，说尤其是不能碰天棚，现在让我把它砍成秃鹰了，这好挺敞亮了。小伙伴奇不奇怪，这个眼哥没什么事儿就吃花，哎，他就觉得这玩意儿香，没什么事儿就叨两口，不干活就在这块咔咔炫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啊？哈喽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晒坏爱肚子大圆，现在我在嵩山路，哎呦，今天老暖和了。刚才上我大姨家去揪花去了，整一身贼刺挠，贼刺挠的，不知道为什么那么刺挠。小伙伴跟我说，可能有虫，我也没看见虫子，反正挺痒的。刚才用酒精湿巾有一顿擦，好多了。我哥们说这边有一家面馆挺好吃的，那必须得过来尝尝，把肚子填饱再说，走。给羊肉串先来八个，牛肉来八个，这大串我说的吗？这么大个，这是羊肉，对。这家多馋，站那块像雕像似的等着，过来等着好像能跑了似的。已经分不清哪个是牛肉羊肉的了，都一个色的了。来，哥们造吧，我先来一个，造，使劲使劲炫炫吧。辣吗？嗯，辣，香。那天出去团建都没录够。这味儿太熏那事儿了。这辣椒是真香，真的香，肉也好。不是特别特别特别辣那种，是香辣那种。串四块钱一个，不便宜吧？但是它一个好像能串外面的最少俩仨。屋里一共就这点菜，都点了。什么神仙的味道？比烧烤里的烤串都好吃，还是大串。吃面要这样式的，哎，里边也有牛肉。那你看，再放点，那不一样。快来，再来，来吧，来吧，别客气。就爱吃豆芽子呗。这牛肉往里头一放，本身人家里边有，酱油味更浓一点。哎呦，来，小伙伴。张嘴啊！不说，小伙伴喜欢吃拉面吗？我超喜欢吃，真好，挺正宗的。嗯，进来每个人都戴上白帽。小伙伴跟我说，说你把大姨家那个花砍了吧，他说那么高不好。一说这个的时候，我当时心里咯噔一下，你说你要让我种，我肯定种不好，让我砍这事儿我可愿意砍了，滚，几下就让我给血秃的。好筋道，炫辣的拉面就是不一样。特别好吃，它这个肉是真的好，肉是真的好。大串特别贵，而且特别肉特别大。哈尔滨卖四块的地方不多，旅游景点不一定。甜吗？太香了。
哎呀，大眼，你看他嘴巴，哎呀妈，好吓人呢，够猛。去叫拉面的时候，再叫个牛肉吧，鲍鱼的菜面的，牛肉酱配着是真香的，还有萝卜。前面去。都扣进去，这样小味儿就嘎一下上来了。这是我哥们叫的涮肠子菜，葱拌熏完的干豆丝儿。我好像老不带叫那菜的。好吃，真爽，麻辣味儿的。这汤极其鲜亮，牛肉面里头多多的牛肉好吃。哇，我怎么觉得细的好吃呢？有点面片感觉，这门口有一家大串儿，俄罗斯口味的，我来这吃过，挺好吃。吗？我只能觉得那细的好吃。吃不吃了？哎，你就跟他说你吃呗，完你拿碗面来我吃。串不吃了？你都你的，你的，整吧，这吃卡了。我怀疑花里边有那个，就像咱血那山药那个成分，那不可能那么咬，他那股咬。咋那么香呢？刚才我问我说咱家有没有挑战的，他说有挑战，放12勺辣椒。我说吃完以后给啥奖励吗？没有奖励，就是挑战。谁穿你？不挑战吃12勺有什么玩儿似的。哇，还能吃！你再去家人能不能揍我？我是不好意思家的啊，你就别让我在家。他们家小伙伴极其干净，一个小空姐都没见着，没啥事在附近就过来尝尝。一碗面12块钱，你也吃3碗，这样不就合4块了吗？今天就吃到这儿吧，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明天再见。